深深知道你是我的神。欢迎您周一到周五清晨与我们一起读新约。让我灵更坚定，在我身旁你是风浪。好，各位听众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再次来到我们每日甘泉一起来查考圣经。人说我们往耶和华殿中去，我们就要欢喜，因为每天早上神等候亲近我们，我们也觉得亲近神与我们有益，可以学习他的律例。那每一天我们从马太一直查考到现在的路加福音，都觉得说神按着时候供应给我们粮食，让我们每天都可以得到主的灵粮，按着时候总有主的话来引导我们，看我们今天到哪一天什么光景，神就当天帮助我们。我们这个礼拜呢，特别为着国际情势来祷告。我们曾经为俄乌战争，为以哈战争，那我们今天要进入为以色列跟伊朗的一些摩擦冲突来祷告，因为事实上这已经牵涉到有宗教的战争跟政治的战争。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再次来到你面前，看到全世界各地的一些烽火连绵的时候，我们真的很着急。虽然距离我们很遥远，但是我们的祷告还是要到达那个地方，因为在电视上可以看见他们的冲突，特别是以色列跟伊朗之间，虽然没有大规模的武装冲突，但是以色列跟伊朗之间长期就有很多的紧张关系跟代理人的冲突，包括黎巴嫩的真主党啊、也门的胡塞武装地区这些的支持啊，都会影响到以色列担心自己的安全。那目前呢，在叙利亚、在黎巴嫩这些地方都频繁的发生很多的冲突，中东地区真的是很紧张，因为大家担心会造成一个全面性的战争，双方都是高度的戒备。主啊，我真的是求你赐下和平的火炬，赐下恩典的和睦。主啊，能够带领以色列跟伊朗之间一样一样的解决彼此的误会。主啊，我们都是人类，为什么要彼此相咬、相杀、相恨呢？能不能够彼此了解对方的立场，尊重对方的宗教，让我们大家都能够和睦呢？恳求主来带领这个世界的和平。当我们在这里祷告的时候，你就在那里做工。主，没有一个事情在你太难，没有一件事情在你是不可能，因为你在圣经上讲过，岂有我难成的事吗？是的，在你没有难成。特别对于以色列神的选民，你要特别的施恩来怜悯我们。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今天我们再来继续进入这个末世的章节，我们请戏剧圣经来帮我们读今天的路加福音片段。耶稣又设比喻对他们说：你们看无花果树和各样的树，它发芽的时候，你们一看见，自然晓得夏天近了。这样，你们看见这些事渐渐的成就，也该晓得神的国近了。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世代还没有过去，这些事都要成就。天地要废去，我的话却不能废去。好，我们来看今天的主题，就是从大自然来看预言的应验。那从今天的内容中，因为只有4节嘛，重点就是上帝的国必要临近，主为他的话来背书。那今天的大纲，首先我们就看到无花果树。我们看第一个大纲，讲到说主教我们看天后，知道神的国何时能够临到。我们来看第29节，耶稣设比喻跟他们，这是比喻哈，说你们看无花果树跟各样的树发芽的时候，就知道夏天近。当然我们都知道，因为春夏秋冬很明显嘛。那所以31节说，这样你们看见这些事渐渐成就，知道神的国就靠近了。所以第一个大纲讲到主叫我们看天后，这个无花果树在圣经上是预表以色列国。你如果看马可福音11章14节跟20节就知道，因为曾经无花果树不结果被主咒诅所以如果无花果树枯萎，就预表以色列的亡国；如果树枝长嫩叶，就是代表以色列的复国。其实以色列因为是神的选民，所以以色列的复国跟他的败亡其实相当程度也是显示神对全世界的旨意那所以我们要去注意以色列的状况是很重要的。所以无花果树就是预表以色列。我们再看第二个大纲，主的话存到永远都不会废去，这是在32、33节。32节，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世代还没有过去，世间都要成就。天地要废去，我的话却不能废去所以这是很重要，主的话永远存在，不会废弃。很容易理解因为他既是天地的主，他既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他讲的话当然说一不二，不像我们人讲的话有的时候这个
自己的话跟自己打脸。我们看政治人物也常自己讲的话，自己都没办法自圆其说。但是主的话跟我们人的话最大不同就是主的话不会废去的，所以我们永远要记得主的话应该是说斩钉截铁哈，铁板钉钉哈。人啊会变，海枯石烂，山穷水尽。我们的神真的跟我们人不一样，因为我们会改变，神不会改变。好，今天的内容我帮大家归纳几个重点：一，我们要看见大自然所显出的预兆；第二个，我们要期盼等候神国度的降临啊，不是讨厌，不是拒绝，而是期盼跟等待神的国早日降临。第三个重点就是神的预言必定成就，他绝不改变，在他没有转动的影儿。好，今天我要跟大家分析一个，就是对神的信心跟对人的信心的不同。因为我们讲到信心跟信任的时候，其实我再讲一遍啊，神是绝对的，人是相对的，这样大家懂了。对于一些相对的真理哈，他会遇到环境，遇到引诱，遇到人性的弱点，遇到各样的事，他会变的。所以你说我们有的时候在谈恋爱，对我们的配偶或者对我们的爱人哈，他们很希望我们信任他们，但是事实上他们自己都没办法得到别人的信任。就像我一样，我常常都觉得你不要相信我，你相信神，因为我不敢保证我可以不变，但是我相信神是不变，就算我变了，神不变，神也会促使我实践我的诺言。所以对上帝的信心是绝对的，你放心，神不会变。但对人的信心有的时候会改变，你也不要失望，因为他是人。但是你自己呢，是不是要被人家信任？不见得。我再讲一遍哈，我们最好不要随便请人家要信任我，你要用你的行为来保证，用你的做法来让人家信任。因为光是嘴巴说，你们要相信，怎么不相信我？因为我是不可靠的嘛，我是不可信的，我是有罪的嘛，我不敢保证我绝对能够做到我的承诺。但是你放心，你信上帝，因为神会帮我持守我的承诺。我如果信靠主，主会带领我。所以我们在这里要做一个区隔，各位不要以为说我们很厉害，我敢承诺，我敢保证。天哪，我们哪敢保证我们自己？我们不敢保证我们自己，因为我们很软弱。我们遇到试探，遇到经济的压力，遇到各样的引诱的时候，我们有的时候承受不了。我只有求主给我信心，给我盼望，在背后挺我，让我能够持守，不管是婚姻的诺言，或者是在职场上的诺言，或者是朋友之间的相交，我们求主帮助我们持守，不是我能持守，乃是主为我们持守。那第二个今天要跟大家分析的就是我们常常都要来校正我们对神话语的态度。那我真的要提醒大家，因为我们自己是相对的，我们就没有把神当绝对，也就是说我们没有把神当神。上帝写在圣经上的话都是神背书，神肯定，神加持的。但是我们常常没有把神的话当一回事，我们常常以为神是相对的，因为跟我们人一样不对。所以我要提醒各位，神的话我们要用敬畏的心来面对，用尊崇的心来面对，用服从的心来面对。所以神的话我们不要掉以轻心。我在这里提醒他，当然你要掉以轻心我也没意见，因为我们会受到报应，我们会得到神的惩罚。所以神说一不二，我们要记得对神的话语千万要常常校正态度，不要掉以轻心。因为神说有就有，命立就立。这边讲到说32节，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世代还没有过去，这些事都要成就。既然是我实在告诉你，又说这些事都要成就，你还不相信吗？第二33节，天地要废去，我的话却不能废去。所以我要提醒我们大家校正神的对神的态度，因为神是轻慢不得的。好，最后我们的启示，神的国已经渐渐临到，你我一定要警醒。我们来祷告。主啊，谢谢你，你的国要临到，我们要警醒。主，有的时候我们在人与人之间相处，我们都是相对，唯有你是绝对。求你让我们认清楚什么是绝对的，什么是相对的。恳求主来为我们持守我们的承诺，求你帮助，你鉴察，你也体恤我们的软弱。你知道我们常常会变来变去，唯有你是不变的。主啊，谢谢你今天再一次用铁板钉钉提醒我们，这世代没有过去，这些事都要成就。而且再一次提醒我们，天地都会废去，但是主的话
比天地还牢靠，是不会废去，你的预言必定会成就。求你天天来校正我们对你话语的态度，并且走在你的话语中间，一步也不偏离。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亲爱的朋友，谢谢你观赏我们的节目。这些日子以来，在每日甘泉的录制中，我深深感觉神的同在。因为有的时候我在录影的时候，身体很疲惫，或者是前一天没睡好，或者觉得自己准备的不够，总是觉得自己在分享的时候，很多的那个自己的不满意的地方，很多的缺点哈。但是感谢主，各位能够包容我，而且上帝的圣灵常常会在后面挺着我，让我能够持续下去。所以我讲这些话的目的是希望各位在看我们的节目能够多多替我祷告哈，拖住我，因为我也是非常软弱哈。求主帮助请各位替我祷告，让我在录影的时候没有主的同在，就算很软弱很失败身体不舒服的时候，我还是能够靠主得胜。谢谢你的代祷，再会。这一生最美